不能放着他不管。因为你的一句话，使得泽尔索尚品牌的订单全数被退。董事长，不能不管陆子浩，你千万不能不管陆子浩。如果你同意离开子浩的话，你要多少钱我都可以给你。我答应你，请你不要再折磨他了好吗？唐爱庆，你要是故意想闹远一点的话，我绝对不放过你。我告诉你，喜欢就是喜欢，你警告我也没有用。我现在就去找陈海诺，告诉他我要跟他在一起。我现在郑重地告诉你一声，爱卿决定跟我在一起，你连自己也保护不了，还说你爱爱卿，谈保护，你根本没有这个能力，陈海诺。Your father, you just do what I tell you to. 爸，不管你同不同意，我一个星期之内确定要跟爱卿订婚。你心里有什么不满，你冲着爷爷说吧。为什么跟你死去的婆婆、你的妈妈那么不尊敬？爷爷对不起，爷爷会收下支票，也是为了我好。可是我的心好痛。可怜的孩子。什么都明白啊，是是是。上次你说的那个事情我可以答应你，不过我还有一个条件，除了贷款一笔勾销之外，我要一笔钱。突然要一笔钱，动机肯定不单纯吧？是为了女人吧？不干你的事，你只要告诉我答应还是不答应。好，那等我电话通知吧。你的宝贝对手决定替我们跑一趟了。你刚刚打给谁？是英吧？你答应他了？答不答应跟你们没关系吧？你没说清楚，就跟我没有关系。海诺，你要去哪里啊？透气，你跟来啊。为他做点什么事情都没有办法。
我就把我自己的问题通通解决掉，才有能力去保护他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南海真的不在乎他，一点都不爱你吗？不在乎？骗你的啦！我当然在乎啊，可是我喜欢，我喜欢他笑的时候能跟他一起笑，喜欢他哭的时候能够安慰他。这个时候他爱不爱我，已经没有那么重要。来不及跟您说，不好意思让您担心了。等这一事情忙完，我就马上进公司。拜拜。Cosmo， 乱了手脚了，就因为陶爱卿跟陆子浩订婚？你告诉我。为什么陆子浩能够为了他连星星的鸡都宁愿放弃？你是不是在想，如果连凯春娜都斗不过这个丫头的话，那你的胜算是有多大？是不是？不，我是在想，陶爱卿虽然平凡无奇，但现在这却是他的优势。我做不到他的平凡，但是我可以利用他的平凡。Very good， 没想到你还有这样的思考方向。不枉费我对你的栽培，现在应该知道怎么做了吧？我应该先去找陶爱卿谈，赶在子浩跟他提出订婚以前。如果你想要得到你想要的东西，就得懂得先发制人。是，你真的很爱 Aaron 吗？我以为你已经知道，我跟陆子浩说，我喜欢的人是陈海璐。可是 Aaron 已经提出了订婚了，态度很坚决。订婚？我觉得他真的很勇敢。认为只要跟你提出订婚，你就不会拒绝。真的好担心他哦。昨晚他为了这件事跟他爸爸起了很严重的争执。艾伦说，只要能够跟你在一起，就算是失去比赛了，他也无所谓。
除了你之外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找谁才好。再这样下去，然后他真的会一无所有。你喜欢陆子浩对不对？是故意要这么跟你说的，我只是不想你们有这份感情。那你绝对不能让他这么做。这样吧，如果我做出书面声明，是我保证跟陆子浩之间再也不可能有关系，也许这样他就会放弃，跟董事长争执。不如我们就这样办吧。至于陆子浩，不是，那你也说过要相信，相信所爱就是相信自己。这是我今晚听过最棒的一句话。你在家打劲，说不定我很快就可以当奶奶了。拿出去哦。哎，放着放着，我搬就可以了。没关系的。搬就可以了。没关系的。家吗？陆子浩，我不喜欢你这样站在我后面的感觉，请你离开。你记不记得我说过什么？不管怎么样，都有我在，你只要负责躲在我身后就好了。从开始到现在，我的想法都没改变过，你愿意相信我吗？爱情，我们订婚吧。我相信如果我们紧紧站在一起，任何的谣言，任何的打击都不会影响我们的感情。这是我对你的承诺，这一生只爱一个人的承诺。只要有足够的时间，你就能为你的爱情而死。
到现在，我对爱情的自信却一点一滴的在瓦解。你很烦的，陆子浩。我昨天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我就知道你会用订婚两个字来压我，我不稀罕。东西还你，我连看都不想看。你走，你走啊！爱卿，陆子浩，爱卿已经把他的立场说得很清楚了，你还想怎样？陆先，感情的事不能勉强。你跟爱卿的交往本来就是一个错误，我们马上就要离开了，请你行行好，给爱卿一个清静的空间，好吗？海诺，你来的正好，我跟爷爷正烦恼床怎么搬，来帮忙我搬。爱卿，你干什么？放手啊！陆老板，我求你放过爱卿了，你们俩的缘分已经结束了。我只想用爱卿离开这里，离开陆子浩，做对了还做错的。快点吧！干嘛了？放手吧！你到底要干嘛啦？爱卿，陆子浩，你玩够了没有？爱卿的世界为什么非得绕着你转不可？如果你听不懂中文的话，我可以用英文告诉你一次。蔡诺。这里没有人欢迎你，请你离开。这不干你的事吧？在我还没有真的生气之前，你最好先出去。哎，喂，陈海诺，不要这样子嘛！出去，走，快点，出去，有话好好说。啊，好，爱卿。这件天国嫁衣是为一个很重要的人设计的，他来不及穿就离开人世了，我从此都设计不到第二件。对我来说，婚纱跟死亡是同样的，一直到你出现。你到底想要跟我说什么？是因为你，我才会design婚纱的念头。是因为你，第二件天国嫁衣意义完全不同。生命的美好是因为你，我才会改变的，是第一个，是最后一个，更是唯一的一个。我一点都不稀罕。
后帮你打包，我不想留在这里浪费时间。这真的是我心里想要的吗？陶爱卿，你不要再想了，从现在起你只能选择勇敢地面对未来，加油。算了，本来要跟你说这条河的传说的，我看就不用了吧。传说啊？什么传说啊？说嘛。哎呦，我刚头被打到一下，好痛哦，都忘记了。传说啊？你说啦，什么传说啦？好了，我跟你说，你现在往湖面看。有没有看到你自己？有啊，然后呢？然后，你现在有没有看到我？有啊。有吗？哦，那真是太恭喜你了。传说中这一条河面上，如果你看到两个人，另外一个就是你的真命天子。张雨诺，不好笑哎。你知不知道我在湖面上看到什么？我看到这个世界上最漂亮的女孩子。花开在太阳下，你一定不知道，在我的眼里，等不到她。雨忽然一直下。你知不知道我在湖面上看到什么？我看到这个世界上最漂亮的女孩子。你一定不知道，在我的眼里多么的迷人。霸王银珠啊，不要挤了，快就断了啦！哎呦，小心点！哎。你们是不会再晚十秒钟出现哦。什么？诺，按照约定，三分钟以内没有玩到亲亲，500块拿出来。这样不算啦。总算有马子能破你三分钟玩亲亲的记录了。陈海诺。啊，你度量那么大，玩一下没有关系，不要生气嘛。阿布你。
陈海诺，你死期到了，不要阻止我。这个比较好用。原来陈海诺是为了逗我开心，才把阿布全都找来。在那瞬间，我真的什么都忘了，包括鲁子浩在内。不要这样嘛，我请你吃饭好不好？炸鸡还是汉堡？不吃。烤肉，烤肉好不好？我考虑一下。不行，我回去帮我爷打包，不然他一个人哦，太辛苦。那晚上好了，我去接你，我们烤肉。哎，烤肉，那怎么少了我们呢？对不对？海诺，你主办人，你要准备东西哦。就是你啦。你们还敢抢？海诺，我终于了解为什么就算陶爱卿爱的不是你，你也觉得快乐，认为值得。原来你已经在为他付出的过程里得到了快乐，而我却总是期待你能回报我对你的感情。海诺，我知道我该怎么做了。不给我一下，你哥所谓的交易，我就知道你会这样。孙强生，你是太有勇气还是搞不清楚状况啊？你根本不了解我哥是什么样的人。所以我才来找你，你是答应还是不答应？我答应又怎样？不答应又怎样？说了那么多，还不就是一句话，你是你哥的应声虫，他要你往东你就不敢呼吸，不敢答应就直说啊。你说什么？有种你再说一次。要说一千次一万次我都敢。你有种你就打啊，要是我闪避的话，我孙小生的三个字就大化解。你没办法体会你那种不求回报的心情，我不想看到你痛苦，想看到你为我而笑。我今天在跟董事长开会，夫人不好意思，请您稍等一下。我只是顺道来看看你们总监，没别的事，你照顾我是忙你的。艺术总监裴雅希，雅希真是能干，上任没多久就把办公室整理得这么井然有序。还是先去找董事长。
的一个生日。我陶爱卿在此郑重声明，从今以后绝不跟陆子浩先生有任何关系，口说无凭，特此声明。隶书人陶爱卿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多久才来接电话？你旁边有人？嘿，在你旁边有人的话，我就长话短说了。你现在应该相信我那天告诉你，陶爱卿有可能没办法去见陆振国了吧？如果你没有办法阻止陆子浩要跟陶爱卿订婚，那你最好在陆振国的身上多下些功夫。不过他老婆刘雨红倒是一个麻烦的角色，如果你连他都能够处理得好，我相信陆子浩会接受你的。不过你要加快脚步，一星期很快就过去了。雅西早就知道爱卿不能来的消息，他还刻意隐瞒。到底那个裴雅西想对子浩怎么样？有康，我在开会啊，所有的电话都不要接进来。是，董事长。董事长，只要我们对国外厂商和董事会有所交代，其他的负面传言一定很快就会过去。我对环球有信心。只要子浩在这段时间不要再做傻事，环球就不会有问题。可是董事长，子浩跟昂体已经在筹备订婚的事宜了，而且好像已经有媒体知道这件事了。这个陶爱卿只会给环球跟迪塞尔带来灾难而已。我有一个办法，不过会暂时委屈你就是了，因为我实在想不出来其他更好的办法。只要能为公司解决眼前的困境，我当然全力以赴。只是不知道董事长要我做什么事。如果子浩一定要订婚的话，我希望你代替陶爱卿。因为如果订婚的对象是你的话，不但我们的董事会跟国外客户很服气，而且能够提升环球的知名度。大不了事情过了以后再取消婚约就是了。他们到底偷偷商量什么？完全没听到，哎，真是要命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是来看你的。而且我觉得我们不应该过度干涉年轻人的感情，你说对不对啊？跟你说也说不清楚。爸，你再用这种态度对吗？不管你答不答应，我一定要跟爱卿订婚。Uncle， 恩琪 ，Aaron， 你好像误会了一件事。董事长并没有不同意 Aaron 你订婚的事啊。在您进来以前，我就跟董事长说明了事情的经过。董事长已经同意你订婚的事了，不是吗，董事长？孤独中绝望。
上任这种态度对吗？不管你答不答应，我一定要跟赖婷订婚。Uncle， Auntie， Aaron， 我好像误会了一件事。董事长并没有不同意 Aaron 订婚的事啊。在您进来以前，我就跟董事长说明了事情的经过。董事长已经同意你订婚的事了，不是吗，董事长？没错，事情就像雅琪说的那个样子。爸，你怎么不早说，害我误会你。Thank you for being on my side。妈，这么一来，什么问题都解决了。亲，你可以叫我子浩妈或者是陆妈妈都可以。不必了，董事长夫人，我虽然有点白目，什么都不懂，但最起码我还知道点分寸。我已经说过，我跟陆子浩完全没有关系，我不是他的女朋友，你可以不必再提醒我。你误会了，我来不是为了误会。如果你要董事长的支票，我可以马上还给你，反正我没打算用那笔钱。陶爱卿，还有你们的艺术总监裴雅希，那个管李在尔的人，他也来过。雅希来过？雅希真的来过？董事长夫人，你不必跟我装了啦，反正我已经写好一个书面声明，说我跟陆子浩不会再有任何瓜葛，这样大家也轻松。书面声明，所以我看到的那一份不是假的。没错，如假包换。反正裴雅希喜欢陆子浩，他们看起来比较配，比较符合你们上流社会形象。你说了一大堆，你到底说完了没有？差不多。那该我说了。我觉得你跟你爷爷应该留下来。我相信我儿子，他喜欢的女孩是不会错的。至于那个声明书，我根本没有。我什么都说过了，我现在要出门，没空听别的，再见。对不起，陆子浩的妈妈，我不能再听下去了，我怕我再听下去，我会想留下来，我真的会想留下来。是的，我爸已经答应我们订婚了，何况我妈也站在我们这边。我说过，我不会跟你订婚的。陆子浩，
你到底要烦我到什么时候？爱卿，我知道是我爸逼你收下支票的，为了装作好像你可以放弃。从你眼神中，我看到你在逃避，你骗不了我的，我们一定可以渡过难关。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你很一厢情愿的，陆子浩，我已经说过，我很烦，什么事情都是你做主。如果你听不懂中文，你可以叫你 Stan 翻译给你听。有谁能？海哥，我快被烦醒了，我们赶快走。爱卿，陆子浩，不要再逼他了吧。是来确定一些事情，儿子，不管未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事，妈只确定了一点，陶爱卿比我想象的还要爱你。虽然说他拼命的想从你身边逃开，妈，加油，不要放弃。你是不是看到我来，所以才这么狠心拒绝陆子豪？不是啊。我突然发现一件事。什么事啊？就是你很会睁眼说瞎话。是吗？像你说的这样吗？海诺，既然我已经下定决心要你给我时间，就不能再让自己三心二意，不然我就千万个对不起你，就算下十八层地狱也没办法补偿。好了没有？有没有得吃的？鲍比，帮我烤两颗橘子。好了，你在看我的辣，你这翻你看好像小心眼睛。对。人记得给我了，
成为海诺女朋友，开香槟庆祝啊！哎，这次成为海诺女朋友，开香槟庆祝啊！哎，竟然有香槟，有烤肉，不如我们放烟火。哦，干脆直接吃烤肉还比较实际嘛，放烟火，他已经几岁啊？烟火很好玩呐、啊，我说错了吗？拜托，你以为我们跟你一样是小女生爱做梦放烟火，又不是三岁小孩子放烟火，引火还差不多、哦。哪有像那么像你啊？我们生不时放烟火的，我们哪受得了？可是我觉得烟火其实还不赖。哎，不放就不放，干嘛 K 我啊？怎么了？走啊！是你将卡片可以给海诺吗？是你答应要替陈海诺跑这单交易的啊！我既然答应了你，就应该相信我。真的卡片在这里，假的订单明天半天交给陈海诺啊！去啊！我在这边等你。送东西给你。我们下去谈。阿布，他帮我送完信回去。哦。把我们跑到去了。哎，记得好谁啊？我喜欢天国这两个字，因为它代表一个不能破坏的美好跟幸福。为了 my true love， 我要 design 一个独一无二的世界。天国的教义 ，I believe if I can finish it for Aiting， she'll understand that as long as I have her in my life。I will have heaven's perfection and happiness.
也打电话给我哥，说你拿到了钥匙。那天你跟祥生说的话，我都听见。是你把我害到这种地步的人。没错，是我做错事。那是因为在你眼里从来没有我的存在。不错，我是对孙良真承认他在我心中的感觉，不过那并不代表什么。那代表你很在乎他。既然这么在乎他，当初干嘛做伤害他的事呢？你今天好像特别啰嗦耶，陈海诺。不错，我承认喜欢孙强真喜欢到骨子里去，那并不代表我需要改变自己些什么来喜欢他。他还不是这样对你，你还不是一样让他伤心难过。你知道吗，到现在强真对我都还是很重要，这种感觉从来都没有改变。当初他义无反顾地离开深圳台加入我们车队，苦练赛车，摔得再重他从来都没有一句抱怨。他那种想做就做的个性，虽然是偏激了一点，但是那种率性是很多男人都比不上。也就因为这样，看到他痛苦受伤的时候，我都很为他心疼。那就像是一种自己一样的情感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愿意为他痛，为他挡住一切的灾难。这就是家人。陈海诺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我喜欢孙祥真，也可以为他死，但是绝对不会为他做任何改变。等你遇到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你自己会不会改变。其实我真的觉得你应该学学我，偶尔帮心爱的女人送送爱心早餐、爱心糖果什么东西之类的。真是不懂情趣的人呢，不送爱心早餐，怎么会有正当理由去见自己的女人呢？钥匙拿来了，知道了。海诺，不管我再怎么努力，你对我也只有兄妹般的感情。告诉我要怎么停止爱你。要我送你进去吗？不用了啦，你快回去。那我回去了。
希望你代替陶爱卿，因为如果订婚的对象是你的话，不但我们的董事会跟国外客户会服气，而且能够提升环球的知名度。如果你想要得到你想要的东西，就得懂得先发制人。我该怎么做才能在艾伦订婚当天取代陶爱卿的位置呢？请进。Uncle， 这么晚了还在工作啊？希望今天工作先做完。谢谢你 Uncle， 我帮带咖啡来。如果你没有办法阻止陆子浩要跟陶爱卿订婚，那你最好在陆正博的身上多下些功夫。难怪董事长那么欣赏你。你在欧洲时尚圈发展这么久，那么你也认识 Cosmo 了？是啊，欧洲时尚圈说大不大，非正式这样总会碰到，不过我们完全没有任何交情。你跟 Cosmo 真的一点交情也没有？只有工作上的往来，如果这也算交情的话。是吗？那么 Cosmo 知道那天晚上陶爱卿不能来见董事长的事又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你事先就知道了对不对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今天特地找人调来你的电话通联记录，上面划线的都是你打给 Cosmo 的，一天至少一通。你能告诉我这是什么道理吗？雅西小姐，好吧 Uncle， 我就跟你说实话，能够有今天全部都是 Cosmo 提拔我的。我欣赏你是因为你是一个优秀能干的女孩，如果你要在我们陆家耍心机的话，我会把这件事情告诉董事长和子浩，让他们来做决定。不会告诉子浩，你要是跟他说他肯定会恨我的。我好不容易能够靠他这么近。你果然是喜欢子浩的，但是你再怎么喜欢你也不能这么做啊。我并没有子浩爱我啊。安婷，你知道这种暗恋的痛苦，我永远看着他六年了，我只想多靠近他一点，在工作上跟他陪伴。不行，感情的欲望是无止无尽的，你现在或许只想要一点点，但是你有了一点点以后你就想要更多。今天晚上的谈话我不会透露子浩半句，但是你要答应我，明天上午我们一起去见董事长，你要向董事长说出所有事情的经过，然后请你离开这里，离开环球。雅西，你要知道感情的事不能勉强，我这样做也是为了你好。因为子浩已经找到属于他自己的灵魂伴侣，你很快也会找到属于你自己的 soul mate， 只要你认真的好好的往前看。
意思打扰了，我是来找乌龙茶的。交易意义完全不同，你是第一个，我是最后一个，更是唯一的一个。What have I done for 18? Apart from dressing her up, what have I really done for her? Is this really all I can do?受的伤害却越大。不要再装无辜了，你有这种心，为什么非要我承认不可呢？那你敢带我们现在去你的办公室对质吗？我们订婚的茶会在后天下午2点。你也知道我收下你爸的支票，为了钱我什么都可以出卖，包括爱情。你最爱的东西，就算还清全世界，都对我没意义了。老板为了你，连命都不顾了，你却连去看他一眼都不肯。陶爱卿，你到底想要老板怎样？有谁能越来越不能够相信，上帝。
的天国一样。